的心，我的心，转一转，转一组幸运草，转一个同心圆，让所有期待未来的呼唤，将青春做个伴。别让年纪越长大越孤单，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向天空大声的呼喊，说声我爱你，向那流浪的白云说声我想你，让那天空听得见，让那白云看得见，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想带你一起看大海，说声我爱你，给你最亮的星星，说声我想你，听听大海的誓言，在的恋爱。越要年轻越长大越孤单，把我的幸运草种在你的梦田，让地球随我们的同心圆永远的不停转。我想你，聆听大海的誓言，看看执着的蓝天，让我们自由自在的恋爱。流淌的歌声，一起动金弦。大家好，我是欧哥赵一欧，欢迎大家收看广东卫视大型原创时代记忆音乐文化节目《流淌的歌声》。再一次把最热烈的掌声送给我们的时代传唱团。大家好，我是陈晓东，非常高兴这一次参加《流淌的歌声》。我是许绍洋，大家好。大家好，我是 JAY 凤飞，很开心来到《流淌歌声》跟大家见面。Hello， 大家好，我是弦子。还有我们的老朋友，听响团的黄国伦、海飞，欢迎崔世璇。还有我们的欢唱团，他们的团长啊，苏北北和阿细，还有他们的团员们。今天的主题叫做《青春的旋律》。传唱团将给我们大家唱响许多我们的青春岁月里一首首动人的经典的歌曲。那第一个带来经典情歌的就是我们的情歌王子陈晓东，掌声欢迎他。时光不吝留痕，岁月难掩情浓，愿你的青春有我的歌声相伴。下面请听我为您传唱。感觉从来不曾有，左右每天思绪每一次呼吸，心被占据却苦无依，是你让我着了迷，给了甜蜜又保持距离，而你潇洒来去玩爱情游戏，我一天天失去勇气，
偏偏难了难忘记。淡淡为你心有独钟，因为爱过才知情多浓，浓得发痛在心中，不全是感动，我是真的真的与众不同。真正为你心有独钟，因为有你世界变不同，笑我太傻太懵懂，我爱得太重，只为相信我自己能永远对你心独钟。甜蜜又保持距离，而你潇洒来去玩爱情游戏，我一天天失去勇气，偏偏难了难忘记。淡淡为你心有独钟，因为爱过才知情多浓，的发苦在心中，不全是感动，我是真的真的与众不同。真正为你心有独钟，因为有你世界变不同，笑我太傻太懵懂，我爱得太重，只为相信我自己能永远独钟。淡淡为你心有独钟，因为爱过才知情多浓，浓得发苦在心中，不只是感动，我是真的真的与众不同。真正为你心有独钟，因为有你世界变不同，笑我太傻太懵懂，我爱得太重，只为相信我自己能永远对你心独钟。送给陈晓东，心有独钟。我听说这是你第一张国语专辑。第一张国语专辑，哇！你原来唱粤语的，原来唱粤语。那你是哪里人？我在香港出生，其实我是上海人。什么？我是上海人。哦，从上海你啊？上海你。哦，干嘛唱到上海鼓？为了听《龙班》，要是还是粤语。回到这首《心有独钟》，很多人。也是心有独钟这首曲子，谢谢。真的你们喜欢吗？喜欢吗？非常喜欢，因为晓东一出来唱，哇，带我们回到那个年代。然后晓东的声音非常的温暖又有磁性，我觉得就像云朵包裹着我们。然后那个礼物盒一打开，好惊喜哦，大家都傻了。我就马上想到李白的一首诗。哦，哪一首？香云偏山起，花雨从天来。哇、哦、就是那个刚刚的感觉，非常的美，非常的梦幻。来听一听其他的嘉宾，我们的传唱团弦子。我能说吗？我能说吗？能说，当然能说。我是听晓东哥的歌长大的。哦，然后我又能十年前跟他合唱，然后我今天晚上要跟他一起录一个节目，我好开心。哎呀，这他们是客气了。这首歌已经贯穿了几个年代，
那像我们几个年代，真的是60后、70后、80后、90后都喜欢这首歌，甚至50后，我爸妈也喜欢。甚至这首歌到现在我们00后还是非常的受欢迎。哦，你也是00后啊？假装一下嘛。哦耶。对，像这首歌其实在我姐姐那时候，她把小东哥所有的专辑海报在街贴满了，所以我在录那个节目见到小东哥那一瞬间说，哎，这个男人我看着很熟悉，我感觉我跟他在一起度过了很多年，可是不知道啊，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这个掌声要送给他，这个评价听到现在最精彩的一句，我感觉跟这个男人已经生活了很多年，他一直在你的生活当中。对，我起床也能看到他，我回家也能看到他，睡觉也能看到他，吃饭也能看到他，所以他在我心中已经是超越了男神那个阶段。对对 对， 对，就是家人，在你心中就是家人。差点脱口而出姐夫。后来姐姐嫁人了吗？姐姐嫁人了，嫁人了。长相跟小东像吗？天哪，这天差地别，简直。我们会把这段放给你姐姐看一下，擦掉，擦掉，不擦掉，不擦掉，不擦掉啊！好，我就觉得很多人听小东的歌长大，可是小东一直没有长大，他一直停在当年那么年轻。冻龄嘛，对，冻龄，冻龄。当初我觉得主要是感觉，尽量就保持自己心境比较简单，对，对，不去想着太复杂、太复杂的东西。对，对，小东，你自己脑子里回想一下，哎。20多年前的你是一个什么形象？请看大屏幕。哦，啊，哎，你们好残忍啊！我告诉你们，真的太残忍了。是是，他们真不像话。但是我要告诉你，小东，我们还有更残忍的。这时间也不早了，要走。不过话说回来，《心有独钟》这一首歌是我自己选的，嗯，啊，主出过的这种国语专辑是有很多的主打歌，主打歌，主打歌都是当年我跟唱片公司有去聊啊，了解去了解去争取啊。对，嗯，这个其实不光这首歌，还有一首歌，没有，我喜欢他这样，他甩锅给我。OK， 其实还有一首歌。好像也是你自己选，心有独钟跟比我幸福都是我自己选的，都是你自己选。对，当年呢，凌晨3点钟，我打电话给当年唱片公司，那个时候的主管陈泽山，他讲广东话，大佬，大佬啊，大佬，现在凌晨3点了，让我睡觉行吗？明天，他说我听了挺好听，挺好听。刚好这首歌你还放给他，这首歌就是比我幸福。哦，那说到这个样子，我反正已经给你吵醒了，后半夜3点，那你就好好唱给我们听一下吧。请你一定要比我幸福，才不枉费我狼狈退出，再苦也不说苦，爱不用抱歉来弥补，至少我能成全你的追逐，请记得你要比我幸福，才值得我对自己残酷。我默默的倒数，回头再把你看清楚，看你眼里的我好模糊，慢慢被放逐。这些歌是经典的好歌，谢谢谢谢。但是后来怎么又去演偶像剧？哎，拍戏拍了好多，对对对，对吧？导演告诉我应该有几十部吧，当中《倩女幽魂》还有这个《百分百感觉》，应该是同时期，第一部出演的。小东。你都是跟很漂亮的大美女明星合作 ，Of course，Of course， 好像是有梁咏琪，然后秦海璐，还有谁？杨千嬅、舒淇都有啊，都有啊，太多了吧？大家有没有发现，刚刚每一个影视剧的海报，
每一个女艺人跟你合作都是当时最红的，对，有没有发现？有没有发现？没错没错，不红的配不上她，她就是刚才很自信嘛。我最喜欢小东哥这个《倩女幽魂》，因为在里面整个形象是那个时候所有男生都向往的一个样子的扮演，对，又呆又萌又帅。谢谢。就因为这个宁采臣那个角色，对大家好像在内地观众朋友就对我比较有印象。大家对这个角色有印象吧？好像《倩女幽魂》的曲子是他写的，啊，是不是？是有两首，有一首是叫《波耶波罗蜜》，另外一首叫《吻下去爱上你》。其实为电视剧创作其实是一个非常难的事情，命题作文，对，命题作文其实最难的。但是我觉得对于小东来讲，因为他演进去了，他就擅长把这个角色投入的演进去，所以说他在演到这个角色里的时候，他的旋律就会从心底流出来。我在大理穿着宁采臣的衣服下戏了以后，就踩着单车嘛，租了一台单车。啊，你穿着戏服踩着自行车？是啊，对，我一边在路上的时候，我就会哎呀想起我应该怎么写这个歌呢？回到那宿舍里面，把单车一趴，就趴在浴室。哇！我就闭上眼睛，坐在厕所上面，就我连整个画面，我就想，这个算不算国伦？算不算灵光？我觉得这灵光乍现。就说到这儿，一定就觉得这个说的再怎么样，不如唱的好听，对不对？唱一段副歌吧，好吧？片尾曲的，掌声送给陈晓东。让世界停止，也要换你一个坚持。人生的结局不相聚就是分离，也总算留下了谢谢我们的青春王子陈晓东。我也非常喜欢这个节目，因为在平常的音乐节目，我极少极少有这样多的机会，有那么多的时间可以跟大家分享这么一些稍微幕后一点的想法和创作。其他节目也没有这么多棒的这些分享团的嘉宾和主持人。最重要是主持人。没有，好吧，这个节目充分发扬了表扬和自我表扬的风格。时光匆匆，岁月留痕，唯有情深不负钟爱。感谢陈晓东给大家带来这么些经典的歌曲。谢谢。接下来我们有请陈晓东致意这首《心有独钟》，记录岁月之声。我们重温这首歌，让时代之歌回声嘹亮。时间过得很快，97年录的歌，我都没想到多年大家还记得，还能上节目成为经典，我真的是完全是我的意料之外的。每次唱起这些经典的歌曲，就像打开记忆的匣子。那接下来我们将继续在回忆里面徜徉，聆听爱的声音。我们掌声有请陈晓东、许绍洋。这一段，你吻过我的脸，曾是百千遍，抹去想
总有一天，夜雨中找不到打算，让我孤单这边，一点钟等到三点。谁知道又和你相遇在人海，命运若是安排，总叫人无奈。只是年过得不好不坏，只是好像少了一个人存在，而我渐渐明白，你仍然是我不变的关怀。情像雨点，此段难断，越是去想更是凌乱，我已经不想跟你痴缠，我有我的尊严，不想再受损。有多少爱可以重来，有多少人值得等待，当爱情已经伤天伤海，是否还有勇气去爱。这是我第一次知道这个有多少爱可以重来。这个旋律粤语歌名字叫什么？爱与痛的边缘，其实是同一首歌，同一个曲子，不同的国语粤语的词。对，没错。哎呦，这个有点意思。我觉得我听过这么多的版本，这是最特别的版本，因为是普通话跟粤语交织，然后两个人都深情对唱，我觉得非常过瘾。对，广东话跟普通话两个歌唱起来的感觉不一样，我就选择了广东版去唱，因为这个广东话的咬字比较像是我的风格。因为小东的唱腔跟我的唱腔是不一样，特别新鲜。哎，类似像这种国语和粤语同一首旋律下的这种歌应该还蛮多的吧。让我一次爱个够，给你我所有。粤语给予一生爱的人，因你是独有。好，厉害厉害了。其实很多很多这样的歌，哎，我觉得这个其实是蛮有意思。我觉得国语粤语都是非常好的词，其实在舞台上就会不断的被大家
喜欢传唱，无论是粤语还是国语，经典永流传。再次谢谢陈晓东、许绍洋带来的《爱与痛的边缘》和《有多少爱可以重来》，再次掌声谢谢两位，请入席，谢谢谢谢谢谢。说到台湾的偶像剧，大家心里一定会有他的名字。当记忆拨回到那一年的春天，无数的少男少女心里泛起了阵阵涟漪。那接下来我们就有请时代记忆传唱人许绍洋为大家带来精彩演唱，有请。记忆掀起薰衣草花香，愿你永葆年少时的纯真梦想。今天请听我为你们传唱。方向的吹来，雨也跟着悲伤起来。没有人能告诉我，爱是在什么时候悄悄走开。风半句话谢了又开，雨把眼泪落向大海。现在的我才明白，你抱着紫色的梦，选择等待。记忆是阵阵花香，我们说好谁都不能忘，甚至黑夜的阳光，难过却假装坚强，等待的人。谢了又开，雨把眼泪落向大海。现在的我才明白，你抱着紫色的梦，选择等待。记忆是阵阵花香，我们说等待的日子里，你比我勇敢。记忆是阵阵花香，一起走过永远不能忘。你的温柔是阳光，把我的未来填满，你是我花香灿灿，就像我的爱。我们说好谁都不能忘，甚至黑夜的阳光，难过却假装坚强，等待的日子里，你比我勇敢。记忆是阵阵花香，一起走风吹起花的香味，就像你的
谢谢。你刚才上来的时候，他们刚才在叫的是什么？你们再叫一遍，三二一。季晴川是不是？季晴川是角色当中的薰衣草里面的薰衣草。对，现场看过的请举手，我看一看。那、no, 看到没有？把弦子看过。来说说看这个戏你的印象。我的印象很深刻，当时是没有男主角留那个发型的、是只有他，所以我印象非常深刻。然后那段时间因为我住校，然后我是跟我的小姐妹一起周六周日去网吧特意追的这部剧。谢谢。对，谢谢。然后我们当时是每个人必须更新了马上去看，如果就是没有看就没有谈资、这部戏呢应该算是台湾偶像剧当中的代表作之一，也是90后还有80后心目当中的，好像是比较早的一部偶像剧，如果没记错的话，这叫做初代偶像剧。对，哎，大家看过来，对面的男孩看过来，真有这个瓶子哎。其实这部剧啊，就是当年用现在的话说，就是一部带货剧。你看，带火了当年的薰衣草一系列的产品，比如说像我手上拿的这个薰衣草的小瓶子、薰衣草的各种周边、薰衣草枕头、对，薰衣草香薰、薰衣草精油，对，这是当年我们从这部剧才知道了薰衣草。有看过我去了解表白吗？我没有。对，求爱的表白神物。而且你知道吗，刚刚邵阳在表演花香的时候，副歌我听到张学友的声音，我觉得有那个情韵声线，那个味道是不是有那种感觉？我以前我是从小时候15岁开始练唱歌，我是不会拉长音的，我是听着张学友的歌然后一直练，从不懂到懂到熟悉。你一直听张学友的歌？对。来，你挑一首他的歌。蓝雨。啊，蓝雨。冷冷雨，哦，没照点样找不到你。冷冷雨，但又仿佛要等你经过。我说冷雨，求求停吧，别追忆泡影一个，忘掉雨泪，过去有爱侣走过。雨点不清楚，你已抛低我，仍共疾风东奔西走的找你，仿佛不知不再会有结果。你永不清楚，你那天经过，留下万千记忆，一生封锁我。今天可否问，想起我？好听，好听，很好听哎。我觉得邵阳你现在已经是一个成熟的歌手，你有唱出你自己的味道。是，真的翻开青春的相册，你会发现一首首好听的歌曲，就像我们美妙的照片画面，记录着每个人最难忘的美好。接下来我们请许邵阳致意这首纯真之歌薰衣草，来记录岁月之声。花香，作词陈信荣，作曲周传雄，原唱许绍洋。感谢音乐人们给我们带来阵阵花香，再次感谢许绍洋为我们唱响这首歌，让时代之歌回声嘹亮。接下来要登场这位歌手是一位唱跳俱佳的全能音乐人，今天他会给大家带来一首无比深情的歌曲，有请时代记忆传唱人芙蓉飞为大家带来精彩演唱。这首歌是永不间断的爱意，如清风细雨般诉说着最动人的告白，下面请听我为你传唱。
清风送着雨点，清醒讽刺你的脸，像怀念。喜欢学下雨天，喜欢跟你再相见，重拾未了缘，爱意永不会间断。就算世界与星空每天改变，爱你更多总不减半点。在爱定你声线，谁轻轻叫我唤醒心中爱火？幸运只因有着你，不再流浪与蹉跎，来深深抱紧我，让痴心加上锁，落寞欢欣听着你柔情蜜语，再原谅我。并没困阻，即使分隔数千里，情话在心中炽热似火，终于跟你再相见，怀念是折磨，爱意永不会间断。全世界与星空每天改变，爱你更多总不减半点，再爱听你声线，谁轻轻叫唤我唤醒心中爱火？幸运只因有着你，不再流浪与蹉跎，来深深抱紧我，让痴心加上锁，默默欢欣听着你柔情蜜语，再原谅我。心的抉择过，走到承诺与结果，仍感激你给我将死天的爱我落在今苦岁月里，仍然是你再陪伴我。掌声送给胡龙飞，爱的呼唤，你们听到了吗？你是不是广东人？是啊，我是广东人。所以你等于是回家了，那你用粤语跟父老乡亲打个招呼。Hello， 大家好，我是 J 胡龙飞，好开心今天在这个舞台跟大家见面，你好。爱的呼唤真的是你唱的好好听啊，多谢。我觉得他唱得很抒情，抒情。对，因为之前我跟龙飞吧一起上节目，龙飞是一个唱跳歌手，那其实我会想，哎，他会不会那个会很挺坏的哈？就是他唱那种一天到晚的，比较拽，比较拽，比较拽。就算是在大舞，就算是在大舞，从踏上不归路，身陪一人民警大胆。结果私底下我们有约吃饭，我发现龙飞是个非常非常乖、非常非常好的一个艺人。
今天看到唱情歌，他还是很稳的。对。他从那里唱歌走出来，我就觉得那个干冰起来，花美男就整个从梦境里面走出来。唱快歌动感，唱慢歌感动。可是我特别想问问你，为什么会选择这首？这是郭富城的吧？啊，对，选择这首歌，哎，来表达致敬之意。郭天王，这其实是我们这一整一代人的影响。没错，这首歌在童年的时候是给了自己很多在音乐方面的梦想啊，以及那个时候你看到舞台的憧憬。我希望有一天我也能够站在舞台上面，可以像郭天王这样去唱给我的粉丝听。那像《爱的呼唤》这首歌，是因为里面有一句歌词，它写的是幸运是因为有你，所以我们不再流浪蹉跎，所以是送给我的粉丝们的。这首歌发片的时候是几几年来了？应该是97年左右，我记得好像是一个广告歌左右发行的时候呢。其实它还是席卷了一个新的粤语歌曲的浪潮，因为我们知道郭富城啊，最早被我们熟知的歌曲其实都是普通话的一些作品，比如说你该不该安静的走开啊。这首歌我其实在那个时候表哥唱的时候唱了很多。你表哥唱的？对。那你的意思表哥会唱，姐夫应该会唱？姐夫肯定会唱。就退给我，姐夫刚表演了一下，跟郭富城一模一 样。真的假的？真的。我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姐夫来吧，姐夫上身了，上身了。你是不是该安静的走开，还是我勇敢留下来？我也不知道那么多无奈，可不可以都重来？我谢谢我经纪人小美，我谢谢我经纪人小美。这个有点意思。这也是标志性动作嘛，对不对？对你爱不完的。哎，这郭富城这个回忆真的太棒。我再要给大家透露，他不光是郭富城的歌，他其实我听说你还特别喜欢郭富城的影片。我非常喜欢那个浪漫樱花，那个时候我刚刚接触街舞，一下燃起了自己对街舞的梦想。浪漫樱花的里面的曲子你也应该爱屋及乌一起来喜欢吧？非常喜欢，里面有一首主题曲叫做啪啦啪啦冰之花，也是我非常喜欢，也是那时候风靡很多喜欢跳舞的朋友认识到一种新的舞种，就是冰之花舞种。我给你找了一些伴舞的队员，就是我们的欢唱团队员。巴拉巴拉樱之花来。哎呦，把你们双手举起来好吗？哎，你有感觉吗？最怕外观吻合化，合上它而进一原意吗？像我俩有了爱，关节都软化，旋转高中低，所有变出交叉。哎呀，龙飞太厉害！当你正式唱歌的时候，他是这样的；但是当他不是那么正经唱歌的时候，他就变成这样了。就可能好像觉得，哎，这个嘴巴挡住的时候去唱这个歌会比较有感觉一点。真的吗？我刚才说什么呢？这是一个全能的，但是我得实话实说，他今天动的是不够的。对，当然不够啊，龙飞，你应该动得更多一点。我还要怎么动？来，请龙飞把话筒交给我，音乐开始。
这属于突然袭击，突然袭击，谢谢龙飞。哎，我问一个问题啊。啊。作曲、编曲、唱、跳、编舞，你自己出专辑还是自己做制作人？啊，对，我专辑都自己做制作人。那最后我们要请龙飞带给我们一首你自己的作品。这首 I'm OK 这次想以自己自弹自唱的方式送给大家一下，好不好？就像我在童话里，感觉别人会对你永远永远不离不弃，不断的欺骗自己，听别人花言巧语，这对的或错的我从来都不在意，童话中开始就有结局，而我在剧本里，我是很叛逆，但都知道不是我的问题，该死的大道理听不下去，我不想就这样认命。 I'm OK I'm OK I'm OK，我还是那个我吗？我还是那个我吗？我还是那个我，那你在笑什么？表情很奇怪吗？没有流眼泪吧？有点害怕交流，却更害怕孤独。 I'm OK这歌呢，我觉得好简单，但非常有冲击力。我觉得是很有个人标签的，或者个人风格的一个音乐哈。我们希望他的音乐能够越来越棒，能够越来越有更多的人喜欢你，喜欢你的音乐。一首首青春的旋律带我们回到那个青葱的岁月，也见证了我们龙飞的正青春，感谢他深情的歌声。接下来有请伏龙飞致以这首深挚情歌《爱的呼唤》，来记录岁月之声。爱的呼唤，作词小美，作曲韩国正，原唱郭富城，演唱伏龙飞。感谢音乐家们为我们带来这首深挚情歌，再次感谢伏龙飞为我们唱响这首歌，让时代之歌回声嘹亮。郭天王啊，所有一切都感染着那个时候的我，不光是我，我表哥，我表弟，我大表哥，我小表弟，他影响了我们那一代很多年轻人。接下来登场的这位歌手，他又会给大家带来怎样的惊喜？我们有请时代记忆传唱人弦子，给大家带来精彩的表演，掌声欢迎他。一个人唱的独角戏，也要演绎出不一样的精彩。下面，请听我为您传唱。Thank you.
弦子，许茹芸的歌有很多，为什么选这首？因为这对我来说是我的童年，因为我印象很深刻，我听到这首歌是在爸爸妈妈去 KTV 的那个时候，我在 KTV 听到这个歌。爸爸妈妈去 K 歌，完了把你带去。对对对。然后我是因为跟着他们一起去 KTV， 然后我才喜欢上唱歌。哦，真的啊？对对对。这首歌。哎呀，我觉得还蛮独特的，就独角戏嘛，对吧？我不知道你唱这首歌用什么样的心态去演绎这首歌曲。因为我觉得这首歌就是许茹芸老师唱的这个版本，就是她声音太有特色了，然后她唱的感觉也特别有气质。而且这首歌其实我觉得非常难，因为它副歌完了后面有一段，这三句是一口气唱完的。然后觉得好难唱，老师唱的也太好了，气也太足。其实许茹芸的歌非常难唱，但是我相信每个女生心目当中都住着一个许茹芸。为什么这么说？因为许茹芸的很多歌曲，她讲的那种情愫是我们女孩子所独有的。比如说像这首歌讲的，它是一种暗恋的情愫，就是看着她哭我也哭，看着她笑我也笑，可是最终呢发现这一切都换不来一个自己想要的结果，从始至终只是自己演出的一幕这个独角戏。你知道许茹芸1995年的时候出道，她的第一张专辑叫讨好，可是她一点都不想讨好这个世界，她的音乐很另类，她想做 rock， 做摇滚，对。可是后来第一张专辑就卖得不好，然后许茹芸才改变了方式唱歌。后来她如果云知道以后，她那个云式唱腔就带着很强的气声，是，然后就大卖。如果云知道创造了一个当年的销量奇迹，他1996年卖出了220万张的一个特别好的一个成绩。这个成绩在当时来说是很厉害的。对对对，现在就是相当于一首歌成为所谓的爆款。那的爆款也太多了，这一张专辑里面好看个个都像爆款。对，最经典的就是《如果云知道》和《独角戏》这两首。哦，好吧，《独角戏》已经唱过了，既然唱过一个爆款，我们再来一个爆款，好不好？要不要？
剩下心在一起躺，你不会知道。我觉得如果云知道这首歌真的是非常难唱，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自己呢，我也经常唱这个气声。真的假的？这首歌呢，它要求这个气声到了某一些字的时候，它是要求有响亮的声音。这样好不好？这个小东老师说了半天呢，不是我的 key， 我们没关系，我们可以调成做你的 key 啊。对啊。如果云知道，想你的夜漫漫啊。每当心疼过一秒，每当哭泣过一秒，只剩下心在祈祷，你不会知道。小东，你唱得很好。当然，我们这个最后的评价，我们也交给弦子。一个男歌手唱了，来第二个男歌手，来，龙飞。如果云知道，想你的夜慢慢熬，每个思念过一秒，每次呼吸过一秒，只觉得生命不停燃烧。这感觉，哎呦，我现在太知道了，要想把如果云知道这首歌唱好，一定要吃中药补肺丸。是的，补肺丸肺好了之后气才能长。真的，我前半年我真的一直有在吃这个补肺丸。导演组制片部门，两盒补肺丸送给傅同学。我也要，我要。就演唱的境界是要技巧，我们听起来平平淡淡有什么了不起啊？可是他说好难唱的嘞，真的很难唱吗？我们的欢唱团，我要问一下阿细，就是这首歌其实也非常经典嘛，然后弦子姐姐她唱出了自己的味道，就让我觉得很感动，然后我也一直都很喜欢弦子姐姐的歌。等一下，你是喜欢她的歌还是她唱许茹芸的歌？都喜欢，都喜，心里喜。哎呦，这嘴巴好甜哦！那这样，阿细，给你个点歌的权利，你点哪一首，请弦子老师唱。好，我最喜欢的是《醉清风》，因为这是我听弦子姐姐的第一首歌。《醉清风》，来，掌声支持弦子。这是什么时候的？这个歌是我在高考的时候给朋友唱的一首 demo，
然后他只是把它发表在他自己的一个原创的一个网站上面，大家都很热情的都去看，所以这首歌当时就还可以，还一炮而响。对，但大家都不认识我，然后也因为那个 demo， 我后来才有了自己的新路。对，我觉得好有意思哦。第一个，你的词曲，这个词曲蛮超前的，简单最金风呢是国风词，但是完全不是国风曲，等于是国风词加情歌曲加上玄子好声音就红了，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很棒的一个机缘。后来是不是玄子你后来有到台湾去发展，对不对？是第一家唱片公司是台湾的公司喜欢音乐，然后当时是因为我当时的老板陈子红老师，然后他听到最清风这首歌。哇，你知道子红老师是我的哥们吗？我知道。你叫子红老师就是帮我制作第一张专辑的。哦，也是我第一张专辑。啊，也是我第一张专辑。天哪，哎，子红老师到现在没给我发过一张专辑。哎，我等一下做一件事情，把你们三个拍张照片给子红老师，因为我刚刚才跟他通讯息。不光三个了，一二三四，你们老朋友都在这个节目上遇见，对不对？正好正好。但要告诉大家，这个弦子像国伦说的，这是一个超前的歌手，其实他还是一个高产的歌手，经常能够在榜单上看到你的作品，给影视剧创作，他唱了好多好多。你说一些比较著名的影视剧，《楚乔传》。择天记哦，择天记也唱，还有那个陪你到世界之巅，哇，太厉害了！要听吗？要听，因为说到这个陪你到世界之巅，那是王一博演的剧，是。然后那个主题曲就叫做《天空之外》，是吗？是的，我们想听这首，好不好？好呀，来，《天空之外》，来，掌声送给弦子。我好 enjoy 啊，我觉得好好听。我终于知道为什么子红老师要签你，真的。玄子唱歌就四个字，扣人心弦。谢谢。每一个歌手都有每一个歌手擅长的部分，每一个听者也有每一个听者心里最柔软的部分，所以希望弦子继续能够带来让人怦然心动的美妙的歌声。接下来有请弦子致意这首《凄美之歌》独角戏，来记录岁月之声。弦子，感谢音乐家们为我们带来如此温婉的凄美之歌，再次感谢弦子为我们唱响这首歌，让时代之歌回声嘹亮。这个歌是我很小的时候听到的，太印象太深刻了，所以我不确定我能不能让大家有一个新的印象，但是从我的歌声里面唱出来，相信会给大家多多少少能唤起一些回忆吧。接下来这首歌和前面的画风截然相反，
让人如沐春风，充满了甜蜜的气息。在流淌的歌声的舞台上，将会是哪一首歌被唱响呢？有请弦子、芙蓉飞两位。我觉得这个舞美设计很有意思，我觉得很美，这首歌听起来很温馨。两位为什么会挑这首歌？它很甜，旋律很甜，然后歌词也让人感到很幸福，很温馨啊，这个感觉。当时弦子说选这首歌，说好啊，因为这首歌本身也很好听，而且两个人驾驭起来也比较轻松。这首歌其实是很含蓄的歌，它并不是一种张扬，我觉得今天两个人合得很好，赏心悦目的一首歌。还有个小细节，那个桌子上其实放一个电话筒，其实我觉得它是表达两个人在不同的空间，然后对于喜欢、对于爱的描述。所以他们不在同一个现场。对，这个歌是1996年陈洁仪的，它其实表达是那个年代的那种含蓄的那种情绪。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舞美配合的也特别好，其实是一种，现在是心灵之间的那种沟通吧。对，谢谢谢谢。
唱歌的人也许变了，听歌的人也许变了，甚至听歌的方式可能也会变了，但是经典的旋律永远会被记住，所以这也是我们流淌歌声传承经典的意义所在。我们再次谢谢弦子和胡龙飞给大家带来的充满诗意的甜蜜歌曲《喜欢你》，谢谢两位。接下来进入今天的经典大联唱，中药不会完，唱出好经典。再次谢谢今天四位歌手给我们带来如此动听的歌曲，在歌声中回忆往事，在歌声中传递深情，让往事有温度，为岁月留歌声。感谢收看广东卫视大型原创时代记忆音乐文化节目《流淌的歌声》，下周同时间我们再见。感谢红星视频大力支持。